十月国选，恭喜你进入超级战队内测副本，现在正式开启闯关之旅吧。哇，好漂亮，这是粉丝做的吗？这个花是真的，还真美，好香啊。谢谢，看一下这个视频。救国远，请带着我，这好像是贴纸。小朋友们看了这个会很高兴吧？贴纸，哇！哎，这个封面看起来跟我好像毫无关系，但是感觉很漂亮的那种，是好的。不是不是，1993-0211那个冬天不在。哇哦，谢谢。从公开征集到定稿印刷只用了5天，因为投稿量巨大，筛选就用了1整天。看起来这仓库没那么完美，请相信这个作品里面每一页每一幅图画和每一个字的包含的真的是无比滚烫且真诚，我能感受到这个作品。嗨，大家好，我是创造营2021学员博远。我现在呢，在我大家给我做的花墙的前面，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看不到我蹲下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呢，感谢大家非常用心的用了这么多又好看又好闻的花，做了这么大一个花墙给我，非常喜欢。我就不客气的把这些东西全部拿走了，我会回去好好保管的。然后呢，我非常感谢大家为我加班加点的做了这本画集。我会好好的去欣赏它，谢谢你们，理想与浪漫永不消亡，我太喜欢了，谢谢。命中注定我爱你，我知道，王子变青蛙。我给大家唱一个《武林外传》的片尾曲。这世界有太多不如意，可是生活还是要继续。武林外传如果碰到电视上播的时候我会看，还有蜡笔小新。Hello， 大家好，我是创造营2022学员博远。东体大巴黎见面会今年结束了，我说实话第一次参加这样的这么多人的见面会，很开心，我自己本人现在很开心，你们开心吗？我相信你们也开心。然后感觉自己一开始选音乐色选绿色选对了，然后今天大家举灯牌很容易一眼就能看到就是你们的位置。今天所有成员的创始人们都来现场的时候还是很壮观的，大家一起呐喊，辛苦了。然后今天我全程戴着耳返，其实有时候会有点一太慌张了，都感觉听不到台上的声音，太热情了大家。然后希望下一次还有机会能够有这样的机会跟大家见面。今天唱了歌，跟大翔唱了 Forever Love， 也是第一次在创始人面前站着唱一首情歌，蛮紧张的。你们喜欢的话就点点头。好嘞，非常谢谢你们，我还是很期待下一次能够还有机会跟你们见面，这个非常重要。就是跟大家见面的机会越多的话，大家才能够感受到就是那种面对面的能量吧，就是这种能量，就是你们支持我，我觉得很安心。然后你们看到我的话，也感觉自己付出有了一点点回馈，对，这样的话就蛮好的，对吧？大家都开心。然后希望下一次，再看到大家的时候，我会有更好的状态，或者是说我有不一样的身份。希望大家回去注意安全，拜拜。